原来你在哪儿呢？老板，我在等公交了。你怎么又迟到？哎，你快点！快点！怎么快呀？跑起来呀！哎，你快点啊！快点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我不信了。你还记得我吗？好久不见。他谁呀？好久不见。不记得也正常，毕竟那时候我那么不起眼。而你又那么出众，没想到还会有人暗恋我。这句话我憋了很久了，你能做我女朋友吗？他也太直接了吧，居然还害羞呢。嗯那你有空吗？待会儿我请你吃饭。我考虑一下。刘老板，我想请个假。怎么了？下午要跟别人去吃饭。男朋友？你在哪里？我去找你。哇，真的假的？假的，我骗你的。我先回来上班。刚才应该没有监控拍到吧？小赖，你有时间吗？忙着呢。我平常我挺忙的呀。忙着刷剧是吧？没让你加班，下楼帮我拿快递。你干嘛不去啊？年轻人跑跑腿怎么了？敢 PUA 我，刚好我心情不好。你快递关我屁事！给大家买的福利。早说嘛，知道了。老板，你买的什么呀？你自己看。黑色薄款细绳。啊？我买过这种东西吗？不好，老板有危险。要是帮他解了这次围，我不就是今天的优秀员工了吧？东西是我的。我想尝试一下不一样的风格。嘿嘿嘿。